评论简报：全球思想家的媒体。警惕：中国在东南亚的科技投资。外交官：阿里巴巴、腾讯和华为等中国科技公司在东南亚的数据中心数量超过了谷歌、亚马逊和微软，包括云计算、ICT 基础设施和网络安全。该地区的领导人正在限制北京和华盛顿之间的偏袒。中国技术提供了广泛的高质量产品，甚至在人工智能方面吸引了越来越多的消费者。东南亚拥有世界上增长最快的数字经济体，该地区的每个国家都专注于在金融和电子商务等关键领域采用人工智能。中国在该领域的人工智能相关投资有限，尽管中国主要科技公司正在开展广泛的其他人工智能相关项目。新加坡是人工智能投资的最大接受国，美国、欧洲和日本的投资者与中国的投资者竞争。然而，通过建立研究实验室、开设办事处和总部以及子公司，中国科技公司的影响力正在增长。预计这一趋势将加速，以满足区域消费者需求。中国经济放缓以及美国施加的技术和投资限制，只有谦卑才能将我们从人工智能中拯救出来。外交政策。根据这篇评论文章，人工智能 AI 的发展可能会产生灾难性的后果。作者将这项技术与斯坦利·库布里克 （Stanley Kubrick） 的2001太空漫游2001 A Space Odyssey 联系起来。该书展示了一台有知觉的流氓计算机接管了一艘宇宙飞船。他还注意到人工智能社区内有关其在选举操纵和金融欺诈中的潜在用途的警告。失业已经显现 ，IBM 在拥抱人工智能时裁员。作者最后说，利润总是会驱使公司使用这项技术。而其他国家和公司追赶的必然性意味着监管将不可能建立起来。台湾在拉丁美洲的未来可能变得脆弱。外交官：台湾在拉丁美洲和加勒比地区的外交盟友所剩无几，总共只有13个，在关键地区有7个。然而，中国在该地区日益增长的影响力，以及他明显喜欢讨好台湾的盟友，使中华民国越来越不舒服，并可能变得脆弱。进入该地区是巩固其地位的一种方式，但北京政府也在寻求与台湾的贸易，希望将这个岛国拉近距离。由中阿关系观察站执行主任、浙江大学客座教授帕特里西奥·朱斯托 （Patricio Justo） 主持的研讨会探讨了中国与该地区盟友之间的关系。而 No Bloom 的 Brian Hile 则讨论了台湾政治与拉丁国家的关系。对贸易的看法、地缘政治变化和对孤立的渴望是其余盟国决策过程的因素之一。台湾正在与中东而不是乌克兰争夺武器。外交政策。外交事务的一篇文章称，美国应该将支持大型中东买家的武器转让转向台湾，并加大对台湾国防工业基地联合生产和能力建设的投资。双方政治领导人都认为，190亿美元的积压表明美国国防工业基础薄弱，尚未为大国战争做好准备，也无法满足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和台湾潜在冲突等冲突的要求。文章建议，无论是扩大美国国防工业基础，还是终止对乌克兰的援助，都不是最好的解决方案。相反，美国应该减少对需求不那么紧迫的合作伙伴的交付。美国的国家安全界是惊人的同质化。外交事务。决定谁可以访问美国机密信息的安全审查程序被指控歧视边缘化群体。最近，核物理学家 J. 罗伯特奥本海默 J. Robert Oppenheimer 被无罪释放，他的安全许可于1954年被撤销，这使这个问题脱颖而出。尽管被称为原子弹之父，但决定他命运的董事会对他的犹太传统和政治观点有偏见。同样，美国边缘化群体的人往往难以获得和保留许可，从而减少了他们担任国家安全职位的机会。
美国的国家安全界是惊人的同质化，妇女和少数族裔在各个层面的代表性不足。历史上歧视性的招聘和筛选过程创造了一个抵制变革的社区。虽然克林顿政府在1995年结束了酷儿自动取消安全许可资格的做法，但政府机构直到1990年代才开始解决雇员之间的歧视问题。据了解，清关程序有利于那些长期受益于优惠准入的人。国家安全界缺乏多样性，造成了严重的国家安全影响，包括不太准确、基于证据的决策以及处理不同文化的不足。在过去的几十年里，人们一直在努力解决代表性不足的问题，但国家安全招聘和筛选过程中根深蒂固的历史因素使变革变得困难。强大的太平洋声音，提升气候适应方面的传统知识。外交官，来自斐济、萨摩亚、加拿大和澳大利亚的气候变化和发展专家齐聚一堂，参加 Teleno。这是一个包容性对话，探讨太平洋地区的气候变化，并使传统知识观点能够直接解决问题。太平洋土著社区早就了解气候变化的影响，并制定了解决危机的有效地方解决方案。然而，这些社区往往难以利用其声音和传统知识，为全球决策者发出足够响亮的信息。迫切需要采取重要步骤，增强在决策论坛中代表性不足的当地妇女和知识保持者的能力。不断加剧的气候危机可能加剧现有的性别不平等，并造成新的脆弱性和负担。根据联合国气候变化框架公约 UNFCCC 秘书处的数据，在 COP26 和 COP27 的委员会会议和谈判室的录音中，女性仅占发言人的 29% 至 34%。塔拉诺阿强调，仅靠西方知识体系不足以解决提供持久气候解决方案所需的复杂变化过程。NCA 是人工智能驱动的碳足迹计算器，可测量碳足迹，并为企业主提供定制建议，以改善可持续发展实践。连接亚洲的数字化未来。外交官，博鳌亚洲论坛2023年年会于3月28日至31日在中国海南省举行。该论坛最初成立于2001年，旨在为亚洲创建一个以经济为重点的论坛，类似于瑞士达沃斯的世界经济论坛。今年活动的主题是一个不确定的世界，在挑战中团结合作促进发展。其中一个焦点是亚洲在疫情后的经济复苏。在博鳌会议上，中国总理李强表示，如果亚洲能够通过绿色和数字经济利用第四次工业革命提供的机遇，亚洲的复苏将有助于推动更广泛的世界经济复苏。与此同时，新加坡总理李显龙将亚洲经济发展的讨论锚定在亚洲基础设施投资银行等区域和全球经济倡议上。发言者呼吁关注数字创新和跨境互联互通，包括东盟在数字经济中的机遇，以推动亚洲的增长。操纵投票对埃尔多安来说并不容易。外交政策，随着土耳其准备在5月14日举行地方选举，一个前所未有的世俗左翼和右翼反对党联盟正在联手推翻总统雷杰普·塔伊普·埃尔多安的 AK 党。尽管反对党代表在投票站努力提高透明度，但在前几轮投票中，对违规和欺诈行为的指控已经蔓延。这一次，土耳其民间社会组织正在集会，试图提高透明度，防止这种不当处理再次发生。AVOTC 是一个在该国最近2次选举中工作的监督组织，正在动员和培训数万人。印尼总统承认东盟在缅甸危机问题上没有取得任何进展。外交官，印度尼西亚总统佐科·维多多 Joko Widodo 在东南亚国家联盟东盟会议的最后一天表示，在处理缅甸内乱方面没有取得重大进展。印度尼西亚今年担任10国集团的轮值主席。2021年，与缅甸军方领导人达成了5点共识，呼吁结束暴力，并由东盟进行调解对话。
然而，该国的将军拒绝采取行动，他们和他们的代表被排除在东盟会议之外。一些成员呼吁结束排除，尽管这将违反欧盟的不干涉政策。沙特阿拉伯在中东非常受欢迎。外交政策。尽管沙特王国从该地区撤退，但它在中东地区继续受到欢迎，许多人欢迎其社会变革，并将该国视为稳定而不是不稳定的力量。根据阿拉伯晴雨表，该王国受到13个穆斯林占多数的国家的青睐，现在在约旦的公众认可度中仅次于土耳其，而近一半的突尼斯人对此持积极态度。该国对约旦的大量投资和财政援助，以及向政权控制的阿勒颇提供援助，也极大地帮助了沙特阿拉伯在整个中东的形象。为什么普京需要瓦格纳？外交事务。根据外交政策的一份报告，俄罗斯私营军事公司 PMC 瓦格纳已成为弗拉基米尔·普京总统统治俄罗斯军队的重要手段，普京将其视为对其统治的潜在威胁。该组织一直积极参与对乌克兰东部巴赫穆特的围困。据报道，他有能力发动进攻行动，但事实证明其战术凶猛而残酷，并遭受了灾难性的损失。其领导人叶夫根尼·普里戈任 Yevgeny Prigozhin 对俄罗斯国防部长谢尔盖绍伊古 Sergei Shoigu 发起了口头攻击，对 PMC 与克里姆林宫的关系产生了怀疑。然而 PMC 并不是一支独立的部队，瓦格纳的起源可以追溯到俄罗斯军事情报机构 GRU 的起源。瓦格纳 PMC 已经从一支秘密的可否认的代理雇佣军部队发展成为一个大型军事单位，在多个国家开展行动，并拥有自己的炮兵、空军和电影制作，以美化其行为。瓦格纳还拥有自己的制作公司和公司总部，这引发了俄罗斯军方在多大程度上支持 PMC 的问题。虽然普京自苏联时代以来一直严重依赖非正式和可否认的军事力量，但格鲁乌对瓦格纳的支持并不能保证瓦格纳的安全。在2000年代初期 ，GRU 负责监督车臣的一个代理军事营，该营由强大的军阀鲁斯兰·亚马达耶夫管理。Yamadev 于2008年在莫斯科坐在车里被暗杀。然而，尽管他对国防部提出了严厉的批评，但瓦格纳首席执行官普里戈任得到了军方内部的一些支持，并且到目前为止一直保留着 GRU 的支持。据报道，自从俄罗斯在9月失去乌克兰的大片领土以来，该国受到严格控制的媒体已被命令帮助宣传瓦格纳及其在乌克兰的活动。在不知道普里戈任和瓦格纳的情报和军事支持程度的情况下，他们作为普京统治军队的手段能持续多久还有待观察。全球挑战中的东南亚与 Maury Pangestu 博士的讨论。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作为东盟领导力论坛的一部分， CSIS 东南亚项目将接待印度尼西亚大学国际经济学教授、印度尼西亚前贸易部长兼旅游和创意经济部长 Maury Pangestu。Pangestu 将讨论该地区面临的经济挑战，包括气候危机以及粮食和能源安全。该活动将于5月11日举行，向公众开放。CSIS 东盟领导人论坛为东南亚高级官员提供了一个平台，在华盛顿特区的政策听众面前讨论紧迫的问题。谢谢收看评论简报。